你听过嘎啦吗？一府二路三艋甲这句话，让万华在台湾历史里总是占着一个重要的位置。对我们来说，万华更一直是台北最迷人的美食聚集地。这些年拍了不少万华美食，却很少真正的走进南万华的嘎啦。这个地方其实藏着一条历史悠久的庶民餐桌。如果说北万华是热闹喧腾的西门町，中万华是龙山寺周遭老店林立的信仰中心，那么南万华的嘎啦更像是万华人的日常厨房。这里少了观光客的脚步，却装满在地人最挑剔的味蕾。这一次我们想先探探这一路的美食，也顺带了几个小故事，跟大家一起重新认识这个很多人听过名字，却不一定真正走进过的地方。Hello， 我们今天来到一个叫做嘎啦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呢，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在哪里，可是在地人一听就知道，其实就是南万华。如果很常看我们节目的观众呢，就会知道说我们超喜欢来万华吃美食的。可是之前呢，其实都是找西门町附近的啊，或者是龙山寺一带附近的美食。南万华我们就比较少来，听说这边也有很多好吃的。好，我们来上第一间是吃什么哈？好。第一间我们先来吃个老店，这间是阿宝师咖喱饺，在地老万华人应该都知道，他在这边呢已经开业了70多年了，还曾经得过了苹果日报的年菜评比冠军。所以呢，我们站在这边大概10分钟啊，人潮真的是络绎不绝。你看起来没有说是很多人，其实它一直都有人，一直都有人。而且每次呢，大家都是一盒一盒的提走，一袋一袋的提走。我刚来的时候还很怕说，哇，剩下2、3颗了，看起来没有了，赶快买起来这样。它这个咖喱饺听说非常的特色，我们来吃吃看，试试看。好香好酥哦，好像吃到基隆的炒咖喱，它的咖喱味非常的浓厚。就很像那种很酥的饼，然后把基隆咖喱炒面包在里面，但是没有面啊。我跟你讲啊，它的咖喱饺啊，虽然说饼皮呢不是说非常的薄，可是我非常喜欢吃。它真的做成这样很酥，然后一层一层的，你都可以感受到那种层次感的存在。它超级酥，你咬一口给大家看，你随便捏到一下它就碎掉，或是咬下去就整个都是掉屑屑。而且其实呢，它虽然酥，可是你不会觉得很干，这个口感还是稍微湿润的，很爱。我会一直掉，千万不要在家里在你妈妈面前吃，一定会被骂。也不要在你老婆面前吃。而且它超级香，从饼皮呀，然后酥皮的地方都非常香。重点是那个内馅有够香，那内馅非常的湿润，然后外面非常的酥，但是又不会让你觉得吸你舌头很多的水分，超级好吃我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这种咖喱饺。它里面的猪肉是用新鲜的前腿肉，难怪可以这么好吃，超级好吃的。你看到这个新鲜的前腿肉了吗？我吃了它这个咖喱饺，我非常好奇它的蛋黄酥味。真的，如果你站在这边啊，你就会越买越多，越买越多，因为每一种看起来都好好吃我跟你讲，因为它这个酥皮非常的酥，很像我们在吃不二家那种咬下去，然后马上就很酥的那种感觉，而且它那种温热的感觉都还在里面。而且越吃啊，真的是会越喜欢。除了咖喱的香气之外，它那种烤过的香气啊，你都可以吃得到。它的底也很香。我们现在才第一家而已，不然我很想要把它摊位上的东西全部试过一遍。他卖的东西其实还蛮跳动，连双胞胎呀、超阿贵都有在卖。双胞胎看起来也很诱人，试一下。我跟你讲，就是看评论，第一个就写双胞胎，竟然不是咖喱饺，是双胞胎，所以它双胞胎有点厉害，而且它看起来比较像可颂。这颗双胞胎太好吃了，它有好多种口感哦。首先我咬到那种很脆的部分，像脆皮甜甜圈，在它的里面呢，也是那种湿润的，有点像酸种面包，就是里面 QQ 的，含有水分的感觉。我跟你讲，我没有吃过类似的甜甜圈，那个口感是完全不一样的哦。双胞胎不是甜甜圈。对，它完全没吃过这种口感的，而且我觉得这个最厉害的就是它这个皮，你看那个样子哦，没有糖粉哦，可是它咬下去，它那个甜的部分都在那个皮上面，它那个糖都已经可能是跟那个油一起炸在里面了，所以你会感觉到那种东山鸭头的感觉，可是不是那种这么甜。而且啊，它的油也不会让你觉得太多，因为有时候甜甜圈如果它沥油没沥好啊，或者是怎么样没有掌握好呢，就会觉得有点太过油了。我跟你讲，它里面的内馅那个
那个面包体啊，比较像西式面包，很特别，很特别，很好吃呢，好强哦！你知道吗？我们平常啊拍影片拍那么久啊，你去吃一间东西，你查好的时候，你心中都会对这个东西有一点点那种印象，就想说啊，我过去吃，它可能多好吃，就这样子好吃。那这个就是超过我们认知好吃的那种东西，非常非常好吃。对，可能我一开始就觉得哇，90分好吃，大概这个样子，结果它到100分或是110之类的。这一家店是三合面，我们看到评论上呢，很多人都说这家是万华最好吃的卤肉饭，它应该要在台北地区呢有名的卤肉饭，应该要榜上有名的才对。明明叫三合面，最有名的是卤肉饭，而且啊，你看万华这么多厉害的卤肉饭，尤其是华西街那一条这么有名，就大家都不知道有这一间，来吃吃看。好。我跟你讲啊，这一间的那个卤肉饭啊，我都是听好几个老饕，那当然就是我先有看到鬼哥，就是钟爱铜板的钟爱铜板美食的贪吃鬼，我都叫他鬼哥，简称鬼哥。对，然后他也说这个卤肉饭好吃，我就偷偷看到他留言啊，说这一间就是算隐藏版的。然后这我们万华的好朋友啊，也是告诉我们说，这间要吃这样。那他就是告诉我们这些东西都还蛮好吃的。先从他最厉害的卤肉饭开始，完全都是肥的，这个我最爱。口味啊，咸甜非常的平衡，主要是它皮上面的胶质感，然后再来是它的油脂融合到淀粉里面的那种甜味，好喜欢哦。而且它是属于大肥型，你知道什么是大肥型吗？就是全部都是肥的，没有什么瘦。不是，就是大块肥肉。那我刚刚看到一个第一个评论啊，就是应该是一个很喜欢吃卤肉饭，他说他吃了50间的卤肉饭，然后有3家啊是特别。就是大家都没有提到，可是他觉得应该要排在很前面的那个。那像这一间就是一间，然后另外一间其实是在我家附近，然后旁边他在卖鹅肉，可是他卤肉饭很好吃。我小时候也很爱吃，他那一间也是大肥肉，就是肥肉那个角非常的大颗。对。再来赶快吃一下三合面，面条放太久了，我都怕它糊掉。我们今天点的是油面啊。这一碗三合面呢，主要就是里面会有3种料。首先呢，它这一块肉是有够大块的，外面有一点的裹粉，所以要夹它起来很吃力，非常的鼓溜。这个看起来蛮像我们就是以前营养午餐中间的那一块猪排，有没有？猪排。可是看起来厉害很多，就感觉是今天早上市场去切过来，然后放进去的。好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是它还有一颗卤蛋。一颗应该是鱼丸，它这个其实配置有点类似像阿田面，对，3重的名店阿田面的那种感觉。我蛮喜欢它这一间的面跟汤的搭配，它的汤其实很像很好喝的切仔面，因为它里面那个猪油香气啊很香甜，没有腥味，然后它里面那些蔬菜啊都搭配的刚刚好。那重点是它这一天不管是卤肉饭还是这个汤啊，它的咸甜度都非常的刚好，不会过重。是那种你早餐吃可以吃得很开心的那种，所以我很推荐大家早餐吃这个。简而言之呢，它就是一个油香跟清甜交织的汤品。它其实没有那么好咬，你要顺着它的纹路比较好把它咬下来。但是呢，它是一个就是正常的新鲜肉品的那一种感觉。我觉得这个很高明，它上面也是有裹一点点粉，你用看不出来，可是夹的时候就觉得那个粉滑溜滑溜的。重点是你咬下去的时候，它滑滑以外，你咬到里面的肉片的时候呢，它那个肉汁啊，其实都包在里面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外面裹那个粉，它被汤煮了之后，它那个肉汁跑不出来，都还留在里面。我觉得这个吃起来很高级，就是很新鲜，你可以吃到那个猪肉的那种鲜甜味道，而且这个猪肉是非常新鲜的。对，它整个肉啊，其实是没有什么调味的，所以新不新鲜呢，就非常的重要。所以我觉得这个很危险，如果你要是买到不好的猪肉的话，所有不好的味道就会留在里面。可是你买到好的猪肉的话，这一碗就超好吃。那这一碗我觉得我超爱。卤蛋浸在汤里面拿起来再吃啊，就有一种很像盐卤的味道。它其实我刚刚在看它那个卤蛋的时候，就是哇，这个卤蛋我一定要点。你看它的蛋黄非常的大颗，这蛋的品质很好。这颗鱼丸非常好吃哎，刚开始咬的时候要小口小口咬，不然一咬下去肉汁喷出来会烫到。你看它的外皮啊，就是很薄，然后做的很均匀。
我个人觉得这个三合面非常好吃，它每一个东西都很简单，可是它里面都藏了一点点那种古早味的巧思，就是以前的人他们在做这些东西，然后要留住客人那些小小的东西。你自己想嘛，这么多古早味，然后为什么就是它可以留下来，那些就不能留下来？我觉得这个三合面的精髓就是它在一碗简单的汤面里面呢，给你加了3种料，让你在吃饱之余呢，又可以得到一些口欲上面的满足。套一句老话，就是简单中的不简单。很多人来这里都会点脯肉，我觉得因为它猪肉选的非常好，所以呢拿来炸一定是超好吃的，没有问题。我跟你讲，这一间店就是在卖弄猪肉的那个厉害的，他选用的猪肉有多厉害，这样子，然后处理有多好。我喜欢这一间，很爱。听说要加这个，我刚以为这是谁没吃完的什么皮带面之类的，哇，结果这是酱油膏、辣椒。我旁边的老客户啊，他们说这个一定要加这个更香哎。而且整间店搞不好一天就是只有这么一碗。这个酱的辣的香味非常的丰富，不是只有一种辣椒在里面的感觉。我感觉它可以直接就是跟白面和在一起吃了。哦，一定可以，这超香。这间是鬼哥私下推荐给我们的无名红豆饼。这间呢，它也是在地开了几十年的老摊了，是很多在地人的回忆。红豆饼呢，是我自己还蛮喜欢吃的一种东西。除了喜欢看它有新潮的口味之外呢，如果遇到那种非常传统的，我也会很爱。不过我们从评论上面看说，好像有换第2代在做，然后感觉走味了。不过我们第一次吃，我们就直接认第一次吃的味道，就是试试看，我吃到什么就说什么。这一颗是起司玉米，老板说如果有点到这颗的话呢，要赶快吃，冷的不好吃。你竟然看得出来是什么，太厉害了！哎呦，天哪！看可以拉多长，比你手可以拉的还长，要靠我了，要靠我了。其实起司可以拉丝拉那么长呢，跟起司的种类比较有点关系吧，因为我们常常看到可以拉丝拉很长啊，都是那种莫扎瑞拉起司啊。这一颗我们女儿一定超爱，因为它还蛮像披萨的口味的，而且很好吃。我跟你讲，它的车轮饼最大的特色就是脆皮，皮很脆很脆。我跟你说，而且料非常的实在，起司放那么多，难怪可以拉丝拉那么长。哦，这一间的这个饼皮真的是非常好吃，因为我觉得内馅大概极限就在那边，但是大家比拼的是饼皮了。饼皮有脆哦。对，而且它旁边还留一些脆脆的东西，脆脆的那个饼皮给你，这种最棒了。下一个，我猜萝卜丝的。这么会猜哦，一口就闻出来了。不是，因为我看到了。哦，他会透露给你知道就对了。这个是萝卜丝口味的，非常特别。大部分我们吃到的里面的萝卜丝都是像超阿贵里面那种萝卜丝，这里面有点像我们吃萝卜丝饼、萝卜糕里面湿润的口感。我跟秋代都特别喜欢，大家可以点起来哦。哎，这是直接咬不拆了。哎呦，这很像那个麦煎里面的那个样子。没错，就是那样的感觉。它味道也是那样子吗？所以这是什么口味？花生。它好像也有芝麻，还是它是花生芝麻？花生粉混合芝麻。这颗我觉得纯粹就是吃它的坚果香气，调味比较没有那么重，吃得到一点点的糖分。我觉得这一间的东西跟外面的是完全不一样，蛮有特色的。它那里面啊，很像我们在吃麻糬里面塞的那种花生，它你吃到花生颗粒，真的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。这颗也有线索留在外面的，红豆的。那是因为你点，如果是我点，不是我点的话，我看不出来。红豆口味是我车轮饼的基准线，我一定会点一颗来判断说，这间车轮饼店会不会是我喜欢的。这个内馅有够饱，然后它的甜度呢大概就是1分甜，里面竟然还看得到花豆，它的红豆皮啊就很像装饰品一样在那边。其实里面呢慢慢的都是红豆泥，很像是那种很老店的冰店内馅啊，把它塞进去。我跟你讲，它那个皮真的就是装饰，因为你咬破了之后呢，它就跟外面是沙的那个样子是一样的嫩的，
它的花豆就是它的特别之处，让它的味道真的跟别人的有特别不一样。它4颗的味道都跟人家不一样，完全。你如果想要吃看，比较不同的那个红豆饼的这种内馅，这一间很行。那以我们第一次吃这一间，我觉得非常厉害。但是我觉得我目前心中最喜欢的还是那个金色大地，对。不过这一间好厉害。它另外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它饼皮真的非常的薄，所以咬下去好像那种很松的那个煎饼，有没有？好。这一间是万华家香锅贴，听说它的总店是在永和，不过呢，很多人是说也很喜欢这一间，它的品质还蛮稳定的。其实我之前就是看人家吃，我一直很想吃，所以我今天趁这个机会来吃吃看。来吃一口，看起来真的很好吃。咬下去有那个酥脆的声音，哎，皮很脆是不是？它皮呢，其实整体来说是都还蛮平均的，然后呢，底真的是煎得非常的金黄酥脆。可是它看起来还是蛮像我小时候吃那个阿财锅贴的感觉，但是不一样的，因为看起来没那么油。它其实整颗就已经蛮咸香了，不需要沾酱就很好吃。那比较难得的是，我觉得每次碰到那种强调底部呢会煎得焦脆的，都是它的底会做得比较厚。可是这一家没有，它就是底跟上面的皮呢厚度都是一样的。它其实不算是很厚的那种，算是偏薄脆，但是又不会到太薄，就是有一些太薄会薄到容易破掉，像八方的就是属于很薄型，它是比八方厚一点点。我觉得这间的口味还有它的技术各方面呢，我都可以给到很高分，水准之上啊。就是觉得呢，它的内馅如果再更饱满一点，让它跟它的外皮呢可以达到比例是更好的话呢，我会给到更高分。那是你心中的比例，不代表大家心中的比例。对，没错。但我也喜欢它更饱满一点。这个墙上呢放了一篇叫做《台北南北假套套》的打油诗，上面写了很多知名的小吃，都是非常厉害的。它基本上把万华跟大稻埕的都写进去。我跟你讲，如果外国游客你就来这边看，然后如果你或者是你外地来的，你如果看到哪一句你没有想到哪一间店的话，你都给我去补。就是说你吃完这一间之后呢，你看到它，你就会知道你下一间灵感在哪里了。真的，每一间都必吃，不知道大家是不是都吃过？我等一下放那个图给大家看。是万华在地的羊肉炉老店。那其实现在呢，我们来到的是它的新店面，旧店面那边因为都更的关系呢，已经慢慢的就是迁移过来，都移到这边来了。这锅羊肉刚上桌的时候呢，它是完全看不到汤的，满满的都是羊肉。我跟你讲，它这间店最厉害一点就是它可以选哦，你要羊肉炉啊，还是要带皮羊肉，还是要羊角筋。那我刚刚在评论里面看到有人说他带爸爸来，他爸很爱吃这一间，来就是选定一定要吃带皮羊肉。那你刚刚也是直接就点2份带皮羊肉。我最爱的就是带皮羊肉。对，然后还有另外一个特点，你拿那一碗给大家看，这里面是很多人又怕又爱又恨的。然后里面有芹菜跟香菜，那你每次都笑人家香菜，你把芹菜丢进去啊？我不要吃芹菜。你看他平常就是不吃芹菜的，然后叫香菜叫别人都很特别大声，然后叫芹菜丢下去啊？哦，不要。对，正常来说，你这个芹菜啊，就是它会放在上面的，那我们就把它倒下去吧。好。不敢吧？它很重剂。啊，把香菜先挑进去，我觉得看起来就一定很好吃啊。哇，这我们家姐夫看到一定会非常的恨，真的。哇，现在弄一碗，它已经滚了，里面全部都是带皮羊肉，真棒，可以选，就是非常的爽。趁着你来，我跟大家讲一下，它这个店啊，它其实是有分2边可以给你用内用的地方，它中间还隔了一个中性房屋，很酷。然后就是它要隔一间店拿过来。
这带皮羊肉很好吃哎，没有什么羊腥味。然后上面的皮呢，是我吃过真的算是非常非常 Q 的，胶质感很重。不过我觉得我们应该要煮得更久一点，它的皮呢会更软化，胶质感会更突出一点。它的汤头是红烧的，口味非常重，喝起来浓厚，可是却不是死咸的那种粥。对，其实你喝下去，你不会，你原本想说应该那个咸度，假设有8的话，它其实大概只有6啊，5.5之类的。所以简单说，你应该要说它很浓郁，但不死咸。我真心觉得它最特别就是它加的那个香菜，所以它整锅的那个香气跟人家不太一样。那个你外面因为很多那种连锁的，大家的味道都很像，可是它这是就是不一样。对，那如果敢吃芹菜的，你再加下去，它的香气呢就又不一样。我等一下帮大家试一下芹菜。那你帮我装，对，就是你就把汤装到那个芹菜那里面，装满哦，我等下泡一阵子，模拟一下它应该有的味道，帮我捞一点那个香菜进去。它的豆瓣酱啊，算是辣度比较高一点点的，也是一样非常浓郁。这间的口味很重是咸度还是浓度？浓度。对，因为口味重，我大部分是咸度重啊。对啊，我已经喝了这个汤了，我个人觉得没有加这个芹菜，非常的可惜耶。因为这个汤啊，它其实是红烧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加的香菜，它会有一个特殊的香气嘛。然后接着我跟你讲，它那个芹菜加下去之后，它那个蔬菜的那种鲜甜度啊，它会在这个很快的在这一锅汤里面散开来，就会让你感觉到有那种蔬菜的那种甜味在里面。所以会比较有一种清新感在里面。好喝，你喝一口喝看。好吧，我试试看。被我强迫喝，我觉得是好喝的。是你这个浓度比放在锅里面还要浓，你知道吗？你就试一口看看嘛。烦不行就算了。我吞不下去，把它倒进去我可能可以直接喝这一碗，我不行。板豆腐很行，对不对？这个是锅底里面本来就有的，咬下去呢，它完全没有被那一锅汤的味道给影响，它自然的那种豆香太浓郁，太好吃了吧！而且它这一份好像是20块，好像可以多点。今天在这家店里面讲最多的一个词就是浓郁。这个是豆皮，对，看起来很吸汁好，这个茼蒿也是1份50，然后跟刚刚豆皮都50，都给它加下去。哇，这锅子加不下去了。它这边就是说你可以点1人份或2人份啊，这个是2人份的锅子就比较大，你1个人也可以来吃，那1人份就是一个小小的锅子，也还不错哦。这个是相机福利，老板帮我们夹菜的丸子，来吃吃看。他不只给丸子啦，他还有给那个玉米笋。他说这个丸子很特别，然后叫我们试试看，有吗？很特别吗？蛮脆口的，然后非常的香。这个是鱼丸，它越咀嚼香气越跑出来，真的跟一般鱼丸不太一样它很脆口，但是会有一种在吃鱼肉的假象，就是那个鱼的鲜甜度在你的嘴巴里面从头到尾都没有消散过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它其实是蛮有嚼劲的，所以你吃一吃，其实有那种在吃那种鳕鱼香食的那种快感，就是越嚼越香那种感觉。我觉得玉米笋也有特别好吃，特别甜。原本看到那边冷冻的，结果还蛮好吃的。再来试一下它的豆皮，像这种呢叫做响铃卷，还有另外一种叫做角螺，但是全部呢都给它统称叫做豆皮是没有问题的。响铃卷就是它比较圆筒状一点，另外一种就是比较扁的这样子。好，我来吃吃看哦。我刚刚吃过，它这个皮的感觉会比较明显。它蛮有嚼劲的。然后豆香味很浓，像这种的它可以放在里面久煮不烂，我觉得很好。因为有时候我们很兴奋，一来就把它丢下去，然后发现20-30分钟之后就会变成不成形。对，这个就还不错。我们一来就点了一盘豆皮，还有茼蒿，都是50块。那我觉得以分量跟价钱来说呢，有比一般的还要再划算一点。我们影片开始的时候有讲到说这个地方叫做嘎拿，那我是在人家吵说捷运站命名的时候看到这个地名，觉得很好奇，想说这是哪里？然后一查才知道说呢，原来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南万华。嘎拿这个名字的由来呢，其实在17世纪的时候，汉人刚来到这边，他们就碰到这边的凯达格兰族呢，就一直说这里叫做嘎拉嘎拉，那嘎拉就是沼泽的意思，所以他们就跟着念着呢，就变成嘎拉了。那这边呢，它是2条河流的汇聚处，蛮容易积水的，就会形成沼泽。
对，听说这边以前就是因为这样的地形啊，所以这边种了台湾80%的那个豆芽菜。对对对，这是没办法想到，所以果菜市场也都留在这边了。那我们以后啊拍早市啊，就是这边其实早上更精彩。那它其实果菜市场应该也是从这样子一起发展过来的。然后因为这个啊，后来我就看到其他更有趣的，就是说，比如说北投嘛，它其实也是凯达格兰语，你知道什么吗？女巫，因为我们之前去过，有查到这个。然后奇里岸也是，它是海湾的意思。那你哪里有海？没有，它就是形容当时那个淡水河岸的形状，他就说，这是海湾这样，所以就是很像海的意思。对，然后大龙洞，然后我觉得最重要一个也是凯达格兰语，就是邦嘎。真的哦。对，凯达格兰语叫邦嘎。那邦嘎是什么意思？小木舟，所以那边当时候有很多的船这样子。所以全部都围绕着这个河岸的文化这样。没错。然后我觉得有一个最有趣，它就是大龙洞，它也是凯达格兰语，它写的是捕鱼的工具。那它上面写了一个英文，念起来我用拼音，我 KK 音标去念哦，今天念起来很像扑隆蹦，很像扑隆口。这个大龙洞的人不要骂我，会生气哦。之前看新闻说这边新建的捷运站啊，到底要叫做东园站还是要叫嘎拉站？那其实东园跟嘎拉呢，都是有它的历史渊源的。在日本时期的时候呢，日本人把这附近这个地方分为3个区块，一个叫做东园町，一个叫西园町，还有马场町。那其中东园町呢跟嘎拉这个地方呢，其实指的就是同一个地方。那所以当时他们还搞了一个投票，叫大家票选说好，那你们到底比较喜欢东园站这个名字，还是喜欢嘎拉这个名字？那我比较好奇的是，万华人到底有没有去投票？对，为什么我没有听到有人说他去投票？因为会吵，我你一定要去投票咯，这样子。那我想要再问在地的万华人，你们当时到底选的是东园站还是嘎拉站呢？但是结果是他们选的，赢的是嘎拉站。吃很饱了，该来做结尾了。大家不要看我们最近一直去基隆，其实我们很爱万华，久久没来的还是会想念的。我就直接说，我就是最爱万华跟基隆这2个地方。对，万华从来不会让我们失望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了。那大家有没有推荐这边？因为我听说这边早上是最厉害，但因为我们最近都睡比较晚，一直以来吧。好了，我们这一集就先到这边啦，拜拜，拜拜。